在华为的展区看到了我们前面给大家做硬核拆解的风神之眼空调，走，我们去了解一下。深入了解了一下，看来现在美邦空调呢和华为鸿蒙智选进行了深度的协同共创。在整个展区，我们不仅看到了去年推出的风神之眼 Pro 型号啊，还有即将上市的鸿蒙真新风。那除了挂机以外呢，还有新的柜机等系列产品。大家看这外观啊，感觉颜值还是非常不错的。那这样看，在鸿蒙智选中啊，美邦空调呢算是完成了全系列套系化产品布局的这个空调品牌了。美邦直接说出了大家对新风空调的普遍认识，什么无效换气啊，还有用了白用啊这样的描述，那已经很直白了。那他们到底如何做新风空调来打破这个行业的认知呢？那展会提到了双新风系统、二氧化碳可视化、AI 托管、超一级能效等关键词，甚至在采访中，华为的余承东啊还直接展示了美邦新风空调的实际效果。那在同样高浓度二氧化碳的情况下，鸿蒙真新风空调呢能够在更低的噪音下保持更高的新风量，快速的降低房间里的二氧化碳浓度。我们看现场演示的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。但是因为产品呢还没有正式上市啊，预计今年第2季度呢才会上市。那它内部的核心结构和它具体实现的方法，咱们现在还属于一个保密阶段，还不知道啊。那我觉得这个有点吊人胃口了啊。等后面它上市的时候，我们还是给大家搞回来一台，做一期全面的拆机测试。